路虎揽胜啊，烧机油还出现叫杆嘎嘎嘎嘎响，大修发动机开拆。进气的大25，排气25。走，试车，你开着，你开吧，你开着吧，你开着明显。这修完了有啥区别吗？有啊，有啥区别？你是动力脚感应该比原来个轻很多。对，轻很多，丝滑了，这才对。动力比原来冲，声音比原来静，然后开着更丝滑，跳档更平顺，这是正常来说大修完应该有的感觉。撬缸的没有了。撬缸那肯定没了呀，整个那缸里边全是机油了。哦，对，能不敲就不对了。等于说呢，这个烧机油全是烧到那个缸里面去了。对，正常来说，发动机小声音的话，应该倍儿静，特别是晚上，那要再听对很静才对。很静。对，比原来个冲了吧？好很多，好很多吧？好很多。那声音肯定没了，不用试它也没有，咋试它也没，因为那个缸本来就工作不好。当敲缸的声音就是那个有间隙是吧？还是怎么着？原来少了一个腿工作，等于是都那个缸工作不好。哦，对，为什么现在动力要比原来个要强？是因为原来个缺了一个腿儿，现在就不会再烧机油了。不可能烧，烧了算我的。多长时间这个？正常讲是保2年6万，但是你随便跑没事儿，正常保养别乱保养就行。这就发动机的话就很冲，可以说新车什么样它就什么样。你开个新车，你试这个动力就跟现在的动力是一样的。它估计像这个新换完了以后，估计能开多久啊？上次比如开了10年，以后再开还是10年，之前是5年，现在还是5年。为什么呢？跟你新车原车一样嘛。哦，对，如果按照你的公里数，现在是13万是吧？嗯。如果按照你的公里数来说，如果再在那一直保养，比你原来行驶的时间还长才对。现在13，可能到那时候就是20，只要一直在这保养，差不了。